闭上眼睛，耳朵竖起来。今天晚上我们的故事叫做纠缠于过去，不如珍惜眼前。相信听完之后会有所感触。周末的时候陪闺蜜逛街，期间她接到她男朋友的电话，她说了一句没时间就挂断了电话。看着有些情绪不好的她，我问她怎么了，她说她的男朋友问她晚上有没有空，有时间去她家吃个饭，他们最近又因为一些事情在吵，所以她不想去见他。闺蜜和现在的男朋友相处也有2年多了，男孩还不错，男孩的父母也很喜欢我这个闺蜜，也希望他们可以早点结婚。但是他们之间的问题就是男孩和前任的关系太密切，所以他才没有答应结婚。其实闺蜜开始觉得也没什么，现在谁还没有几个前任呢？联系也没有什么不好的。但是时间久了，男孩对前任所做的事情让她觉得心里有些不舒服。他们因为这件事情吵了好几次。闺蜜说，上周她从国外出差回来，恰好男朋友的前任刚好来到他们的城市旅行，她打电话让他来机场接她。结果男朋友说前任来这个城市人生地不熟，他得去接她，免得到时候出什么事情，让她自己打车回家。挺大一个人能出什么事儿呢？闺蜜一个人在机场拖着行李等了好久才打到车回家，而且就算她出事了，该担心的也是对方的男朋友。这种场景如果被闺蜜的男朋友看到，估计要说闺蜜不懂事小心眼了。相信不少姑娘为了男朋友那个打不死的前任抓狂过吧，但是得到的回应就是你想多了，我们只是朋友，真的没什么，你怎么这么不懂事呢？可是说到底，你已经是另一个人的另一半，为什么要对前任处处关心呢？闺蜜遇到的情况可能有很多人也遇到过，那些口口声声和前任继续做朋友的人太多了，偶尔再相约吃个饭看个电影，其实不管是哪种相处模式，大家都心知肚明，曾经爱过怎么能说是朋友就真的是看作朋友呢？其实想想，两个人之所以最后走到分手，肯定并不合适，但是分开之后没有了磨合的压力和相处的不快，再回头看那个曾经爱过的人，反而越看越觉得舍不得。所以即使后来再遇到另外一个人，也还是会对前任放不下。但是如果你舍不得前任，何必再找呢？如果已经选择了开始新的感情，请记住，现在陪在你身边的那个人才是你最需要的，用心守护的人。但人都习惯去怀念失去的前任，曾经爱过，但现在不在身边。现任还在身边，一伸手就能碰到，而往往就是得不到的，是最难以忘怀的。如果真的放不下前任，那就努力去挽回，不要想着开始一段新恋情是忘掉情伤的最好办法。你不应该去伤害一个爱你的人，也不应该拿别人对你的爱作为你抚平伤口的药。很多的事情可以三心二意，但是对于爱情，一心一意的去经营，你会收获到一份同样真挚的感情。很多的时候说了再见，其实就是再也不见。好好珍惜陪在你身边的那个人。